唱边握手，歌手方季惟带来招牌歌曲，将大家带入时光隧道。南投县府举办民歌之夜，县长也化身粉丝跟着哼。每一首歌几乎我都能够朗朗上口哦，就代表这是我的年代的歌曲。也希望呢，透过这个活动，那同时呢，也把我们的反诈骗还有很多道安的公安全宣导，借此呢做个宣传。忘掉痛苦，忘掉那地方。邀请知名歌手施孝荣、殷正阳、曾淑琴等轮番演唱经典老歌，要宣导道安。县府还寄出有奖征答，希望民众回味民歌，更要懂得保护自己。因为我们没有请，我跟你们说，我想看，希望明年会继续办。县府打造民歌飨宴，搭配徐徐秋风，台上台下一起唱，重温民歌年代，为周末夜画下完美句点。记者曾伟翔 ，SNG 小组南投报道。